来，各位大家好哦，今天搞一个福特 NTS6的阀体哦。这台车过来的话是没有后退档哦，然后停了一天要开的时候，前进后退全都不见了。哦，经测试的话，经检查的话是这个阀体故障。我们现在整个阀体把它分解开来，正在整理。阀体的滑阀呢是都要拆解开来，每一只都要经过清洗。电池阀呢也要拆开来，第一步先清洗，然后再来让测试机下去做测试油压调节。现在正在测试。如果有用以上方法的话，成功率都在90%以上。谢谢各位。